今天体验的工作是外卖员，那我们就开始骑着这个车出发吧。好，谢谢。哎，你好。你好，你好啊，我叫小郭啊，叫郭双浩。送餐从取餐开始，接几单的话，我会把那个信息发到手机上，然后我把手机给你。那如果投诉的话，投诉扣200，然后差评扣100。我们对于好评特别重视。那您可以直接跟客人说我要好评吗？可以呀、信息模板就这个。哦，就是发短信说给好评是吗？第一单送到这里，江先生。好的，你抓紧送。这手机直接就能打开是吧？好，谢谢了，谢谢。哎，再见。好了，谢谢。6层。哎，你好，我是送餐的，请问您是在401几啊？好的，好的，谢谢，谢谢。我开了，谢谢。你好，江先生，这是您的餐。啊？真的假的？唐嫣吗？是，谢谢。你们在录节目？对，我们体验生活。你稍等一下，稍等一下。给你水。谢谢。我啊，谢谢。好的，好的。祝您用餐愉快。好，拜拜，拜拜。唐嫣嘛？没错吧？是的。绝对是唐嫣。哦，来了，小木桥路456号杜阿姨鸡汤面1份，让我走了。你好，我是过来取餐的，1份鸡汤面。我们先生坐一会儿，稍等。好的，大概需要等多久？几分钟。好的10分钟就好。好的，谢谢。时间就在一分一分的过去，但是你要在规定的时间里面就送到，然后等的话可能就是在消耗送餐的时间。鸡汤面快好了吗？再稍等一会儿啊，2分钟。好的，谢谢。2分钟啊。107号。谢谢。快点，慢谢谢。走啊。好的，谢谢。你好，送餐的。你好，郭先生，这是您的餐。不好意思耽误您的用餐时间，祝您用餐愉快。哎，等一下，这个汤都洒了，这怎么回事啊？都没有汤了，怎么吃那个面呢？對不起。呢個係麵嚟㗎，冇湯點食麵啊？實在對不起。你點送外賣㗎？哦。都咁樣
都咁樣點食啊？要不我给你再送一份。幾點鐘都仲送，有咩用啫？你咪跳過嚟嘅？你咁樣可能送到咁送成咁㗎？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算啦，你走啦，走啦，走啦，算啦。真的不好意思啊。当时没有检查，因为包的都挺好的，然后就没有往那方面去想，没有想到。你好，谢谢黄焖鸡米饭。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喂，你好，绿地缤纷城。我尽快过去。多久？20分钟左右，好吗？好的，谢谢。好，再见。拜拜。20分钟左右，动安路。先送这个226号茶陵路。茶陵路226。欢迎光临。请问哪位是杨先生？你好，您的黄焖鸡米饭，谢谢。祝您用餐愉快，耽误您用餐时间了，谢谢，再见。欢迎光临。谢谢，再见啊。谢谢，再见。东安路你好，黄女士，我已经到了。然后你们是在那个，我跟您确认一下，是在中国平安大楼这个楼吗？对。你跟我说20分钟，现在都几点钟了？一会儿2点钟还有会议要开。实在很抱歉，因为我半个小时之前才接到单。不要再说了，我不想跟他聊。其实是挺不容易的，可能有些时候他们的不容易，在送到餐的那一刻也不一定会看到他们路途当中的所遇到的事情，或者说所遇到的不容易。感觉怎么样？就是其中有一个去取餐的时候没有打开检查里边，然后等送到的时候发现汤洒了。有一次我送一个叫世纪商贸31楼，电梯坏掉了，我提前点掉了，到5楼的时候，因为时间快超时了，还有1分钟，然后我就是给他打个电话，我说师傅你好，你稍等一下，我已经在5楼了，你等一下就上去了。他说你快一点，然后我就往上面送。上去的时候我就给他打电话，师傅你好，我在货梯间，你过来拿一下外卖。哦，他过来拿了的时候还没说什么，下午我就看到一张投诉，就是因为我提前点确认送达了。哦，那你每天要跑几公里算过吗？60公里，100里路左右。那你平时休息的时间是？大概是4个小时，一天休息4个小时多。不累，每天都是这么睡4个小时。说不累是假的，肯定累，但是也都是为了自己的一个小家嘛。我也是确实体会到这行不容易，因为你每天要接触不同的人。你不知道会遇到什么样的状况，是不是顺利，是不是会遇到刁难之类的。我相信你一定会越来越好。很高兴认识你，谢谢。作为外卖小哥，无论是炎炎夏日还是狂风暴雨，他们永远都在与时间赛跑，我们却从未关注过他们的模样。一位外卖小哥每天要送餐40份，我们可否让他们看到40张笑脸，听到40声感谢？每天要骑行几10公里，
我们可否少一些催促，多一些理解，让他们平平安安？或许也会有不尽如意的几单，但我们从点餐开始，就似乎只掌握了上帝的权利，却忘记了上帝也应有的宽容。小郭，很高兴认识你。我会赌上我人生中最重要的人。